强，真可怜呢。啊，是啊，他们为什么不告诉他他的儿子去哪儿了呢？这些人也太冷漠无情了，真是的。难道就因为他脸上长了疤，可恶，就不告诉他儿子的去向了吗？你们真是太无情了。我想他一定很难过吧。阿姨，阿姨，阿姨，啊，走开。我们出什么事了？啊！也许我们能帮你找到你的儿子。你脸上有疤根本就不算什么，你看我们不也长得各不一样吗？阿姨，你能为我们唱首歌吗？你要我为你们唱首歌？啊，对了，我以前是个歌手，我能唱歌。你们到我家里去吧，阿姨给你们唱歌。我的脸变成了这样，没想到我的嗓子也唱不出来了，老公和儿子也走了，上天不公啊。阿姨别难过，我们会想办法帮你的，我们帮你找小强。阿姨别难过了，镇上的人们也会理解的。是吗？他们真的会吗？你们能帮助我，我真的好高兴。这是我给我儿子小强做的，可是现在用不上了，你试试看合不合身。合适吗？穿着舒服吗？舒服，真舒服。自从我爸爸妈妈离开后，就没有人对我这么好了。谢谢你，阿姨。你儿子叫小强，他也叫小强，你愿意让他做你的儿子吗？儿子，我变成这样了，我老公带着儿子走了，谁还愿意当我的儿子？我愿意，我愿意，妈妈。啊，小强，妈妈太好了。太好了，从现在开始小强就不再是孤儿了，太好了。别以为认了儿子就行了，走着瞧。她是天底下最丑的女人，我们给她评了星级，来给她贴在脸上。真好玩，快走吧。不要走，不要走，不要离开我老公，我求你了。这个丑女人，你不配做我的妻子和孩子的妈妈，给我滚。老公，儿子，我不要变成丑八怪，我不要。我妈妈去哪里了？妈妈，你去哪儿了？妈妈不见人了呢，会不会出什么事儿了？这样吧，
咱们现在和小强一起四处找找看吧。好，无情冷漠的人不可原谅。告诉我小强在哪里，你们快说，我的儿子在哪儿？不认你了，不告诉我小强的去处，你们就接受报复吧。城里疯子呀！哎呀！我的儿子在哪儿？我的小强在哪里？告诉我，快快跑！他已经不认识我们了。他们在哪儿？小强在哪儿？他是我妈妈。啊！小强，小心，别被他的水碰到！快跑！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！你叫谁？我没有儿子，我是一个孤独又可怜的女人。你们等着接受报复吧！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，你是我心中最美的妈妈，妈妈。双手没有妈妈你就没有漂亮的我，就没有漂亮的我。妈妈，妈妈，我的好妈妈，即使岁月把辛苦刻在你的脸颊，想到这孩子也会唱歌。